Hi, I'm Caitlin Chung, and I am a member of Covenant Fellowship. OCM is my home church, and it's a community that I love very dearly. Please keep the current deacons in prayer as they meet and discern who will be the new members that will be joining the team and taking on this role. And please also pray for myself and the other nominees as well, that God would guard our hearts first against pride, that we would take this role with all sincerity and all seriousness, and lastly, that if we are nominated, that we would trust him to equip us with what we would need to do. Thank you. 弟兄姐妹，主内平安。我的名字叫陈克，我与我的妻子在中宣会认识、结婚，我们的两个孩子也在这边出生。我们现在在伊甸团契，今年我在团契中负责灵修。当我得知教会要提名我做执事候选人的时候，那时候我觉得非常的惊讶，因为我总觉得这个职分离我应该还是相当遥远的。经过一段时间的祷告，也回想神怎样带领我来到纽约，带领我跟我的家在纽约的这些年日，其实除了恩典还是恩典，感谢神。尽管我人生经验上的不足和各方面处事能力上的有限，但是当问我说你愿意为这职分摆上的时候，其实我心里的答案是肯定的。我说主啊，我愿意的，只是我又觉得我自己好像不够。所以唯愿我们神的美意可以在我们的教会当中成就。最后如果可以的话，请弟兄姐妹们也为我跟我的家代祷，谢谢大家。张信会弟兄姐妹，你哋好，平安。我叫做 Christian。感谢主系俾到我有呢个机会，可以成为执事候选人之一。我系喺1995年认识主基督耶稣，成为我个个人救主。我喺1997年喺中信会受浸。感謝神俾到我有機會可以侍奉佢嘅時候，可以做小組組長，做職員，咁都喺英文堂嘅主日就招待侍奉。咁我太太叫做 Yan Yu Lin， 我哋有3個小朋友，我哋而家翻家雅歌團契，我哋今年都有侍奉，咁我哋係今年嘅團長。我都感謝神都有呢個機會係喺加密團契做導師，希望弟兄姊妹繼續為我同我家庭祈禱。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我是 Vera 薛秀娟。感謝神的揀選同埋憐憫，讓我可以在中宣會神的家去學習侍奉。我分別在團契同埋宣道部裏頭去服侍。2011年至2018年，我参加中国短宣队学习团队侍奉，而在2014年的年尾至到2021年的十初，神让我在策划会里头去服侍。而今次我是靠着神莫大的恩惠和祝福去接受执事的提名。我记得在约翰福音9:4对我一个侍奉的提醒，趁着白日，我们必须作那差我来者的工，黑夜将到，就没有人能做工了。多谢大家。